都挺疼你啊。我劝你不要欺人太甚，你给我等着。宁天集团的高层会议安排了船坞那边。老爷，你想带谁去？就这个丫头吧。来，大家都坐吧。给你们介绍一下，上官集团的高层王天意。你们好，我叫冯东东。正好啊，我也想跟东东进公司办点事，你们啊多熟悉熟悉。你的第一步已经完成了，老爷子已经知道你是谁，那么第二步就是接近王天意的罪行。你还真的是挺听话的，如果你愿意真心跟着我当我的人，我保证让你们王家在上官家挣更多的面子。那我就跟着你。没想到咱俩对付了这么久，现在竟然要联手对付一个下人。我觉得那个女的没有这么简单，你不觉得她长得像上官萧吗？上官萧，老爷子说过他会把他大部分的财产都留给上官萧的女儿，如果上官初夏是真的，那我们努力不就白费了吗？难道冯东东暂时还不能动他？好，我知道了。不让我动我偏要动。 boss 那边怎么说的？说给他点颜色瞧瞧。